大家好哈，今天是日本全国药协业会哈第2次的抽奖哦。那我们抽奖的奖项是日本东京4天3夜自由行。那这一次抽奖的日期是12月23号。那我们将要抽出2个名额。那这一次的奖项寄回来是从12月12号到12月18号。那但是除了我们这一次奖项寄回来奖项之外，我们还会把上一次从12月1号到12月11号的奖项一起再把这所有的奖放进去来抽出来。那我想一开始我们为了慎重起见我们还是请了公证人领律师事务所的叶先生还有这次我们很荣幸的请到大信公司的苏总经理成为我们的抽奖人。那谢谢他们。那我们这一次就要准备开始来抽这个奖出来。那我们确认那个刚刚的抽奖券是无误的。那接下来我们会确认这个抽奖箱。上次我们有把它上锁跟封箱。那这一次我们就把这个锁打开。然后我把这个封箱把它撕掉。第一次跟第2次的抽奖券我把它混合了，这里面已经包括2次的抽奖。好 ，OK， 好，接下来我们请我们抽奖人大信的苏总经理来帮我们抽出第1个奖项。来，苏总经理，掌声，抽出来了 ，OK， 那个请苏总经理，那先请工作人员看。好。台北市信义区的谢梦颖小姐，那个字第3个字看不见的，应该看起来是颖小姐，OK， 我们很快的会把她的中奖通知，还有那个旅游券寄给她。OK， 谢谢。好，第二位幸运的得奖组是谁呢？第2位的幸运的得主呢是吴恒怡小姐，她是在屏东住在屏东的一位吴小姐，恭喜你，恭喜恭喜，嘿，好，谢谢。好，我们恭喜这2位幸运的得主，谢谢苏总，谢谢苏总。那我们也希望这个活动还会持续到12月31号，那还有4次的抽奖机会。那我们希望我们有4个奖项，还有2次的抽奖机会，有4个奖项所以请大家不要泄气，还没有得奖的话可以到丁丁跟健康人生继续参加我们这个日本东京自由行4天3夜的活动。这个是由全国家庭药协议会为了推广自我医疗所做的一个设计的问卷活动。我们谢谢你们，谢谢大家。把这个箱子封起来。一样的，我们还是会把我们的锁上了锁。OK， 那接下来我们会在这个地方再重新封。OK。OK， 这个已经签名封好了，那请公证人帮我们看一下。好 ，OK。好，那今天我们的抽奖活动就告一段落，谢谢各位。